学会逆向思维后到底有多少？你欠我的钱打算什么时候还？不是，我什么时候欠你钱了？当时欠了30万，没打欠条呀。不是，我什么时候借你30万了？我就借3万块钱吗？哦，现在就有证据了。哎，我不用还了，我们直接报警。哎，报吧，报吧，还，我还，我现在还。啊，喂，你好，我的银行卡被自助柜员机吞了，能麻烦您过来帮忙看一下吗？啊，好吧，怎么样了？他说现在是非人工时间，要等到明天早上才行，这可怎么办？别急，我有办法。哎，你好，你们这的自助柜员机一直在不停往外出钱啊，怎么办啊？能麻烦您说一下地址，我马上派人过去修。怎么啦？不知道谁用过洗发水，全给我用完了，问了半天也没人承认。我帮你搬。你们没用过洗发水吧？没有啊。太好了，哎，我用完之后啊，瓶子没扔，往里面倒了好多的脱毛膏。你没有这些。